兄弟们，给这个充电器新买的电容到了啊！这个是它原来的电容，你看已经鼓包了。我们上次测它的容量已经没有了。这个标称是400伏680微法的，新买的这个也是400伏680微法的。新买的这个我是买的黑金刚。那么今天买的这个电容有没有翻车呢？它的容量足不足呢？我们用电桥镊子来测量一下。先测量这个旧的电容啊，坏电容。你看，只有一个19纳法，然后地值1.2几。我们再来测一下这个新电容，你看680微法，没问题啊。我们再用这个镊子电桥的扫频模式来测量一下。扫频模式的话，它会以不同的频率去测量这个电容，从100赫兹到100千赫兹。我们现在来测量。大家看啊，我们实测这个电容的容量没有任何问题啊。OK， 现在把这个新电容给它换上去，看这个充电器能不能正常工作。装这个电容一定要区分正负极。OK， 这个电容现在就换好了，接下来我们就带上负载来测试一下啊，看带上负载它能不能正常充电，转红灯是不是正常。好，现在绿灯开始闪烁了，我们稍微等一会儿啊。哎，现在变红灯了啊，风扇也转了，应该是没问题。来测量一下输出电压，88.2伏，没问题啊。OK， 这个充电器我们就成功修复了，给它换的原装电容。需要同款镊子电桥的，可以点击左下方的小黄车去下单。